看这两个小可爱，哎呦我的天呐！吃奶呢，正看看，狗妈妈感觉很疲惫呀、啊。你看这俩尾巴看到没，竖成天上去了要。吃奶太用劲了，那肚子马上就要撑破了。这个肚子好大呀，那个肚子小，那个一直在吃。你看狗妈妈往这一躺，感觉很辛苦啊。自从生了宝宝之后，天天都在窝里吃喝拉撒，几乎都不出去，除非你把它拉出去。看看这包子脸，是不是？包子脸是不是很好看？耳朵小，哼哼，看那个吃的多，咱们来看看。还吃着呢。是不是很可爱？哎呀，看狗妈妈时刻盯着啊，时刻盯着，看看这一只在干啥？这只有没有吃？这只吃了吗？哎呀，看看，哼哼，哎呀呀呀呀呀，哼哼唧唧的，是不是？这四个小粉爪，狗妈妈一脸宠溺。给给给，嘿嘿嘿，你看看，气的，哎呀呀呀，自己要翻车了，是不是？这一只完全两耳不闻窗外事，你看看，睡着了都。天呐，太好玩了，哎。等过两天让你出去跑一跑，今天外边下雪了，就不让你出去了，好不好？要乖乖的啊，乖乖的在窝里边带着它。你还给我小吐舌头呢，嘿嘿嘿，好了，你搂着它们吧。